好的，我们继续教程。这个 URL 更改为这个狂嗨一下这个活动之后，我们再来寻找一下这个提交数据有没有什么要改的。这个 AREA 大区编号不变，这个角色这个账号不变，这个也是不变的。还有这个角色名字，我们这里是角色名，它这里是编码后的这个角色名，而且这个编码有这个2个25，所以我们要给它这个代码要稍加替换。这里改成角色名，这里改成2个25。然后我们继续找下面的这个参数，这个 AERA 这个大区名字还是不变的1个25。普通的这个 UTF-8 编码，还有后面这个似乎也是没有变的，这个 MD5 不变，还有这个什么东西也是变了。 A-Flow ID 这个肯定是不一样的，好，咱们在 GDK 肯定是不一样的，这个239703，就可以给它改一下。好了，其他的似乎并没有什么重要性了，我们就给它这里，对，我们这里也给它改一下，狂嗨一下。好了，我们调试运行。绑定成功，我们这个狂嗨一下也是绑定成功。我们来欣赏一下我们这个狂嗨一下是不是湖南电信一区。好的，我们注销，重新登录。好的，确实是湖南电信一区，我们再给它换成湖南电信二区来看一下这个是什么样的效果。好的，提示我们绑定失败，而且这个角色也并没有获取，我们就给它换成那个上不对福建电信一区。啊，其实我们这个角色并没有获取成功，我们重新运行一下。好的，这是我们这个云南电信一区的这个 Crossfire 这个 K7，这个已经绑定成功，我们刷新一下这个网页，看看是否真的绑定成这个云南电信一区。这个狂嗨一下跟这个七月军火基地这两个活动，我们全部都登录一下看看是不是云南电信一区，顺便是看看我们神奇的代码有没有出什么错误。这个也是给我们来的这张图片，我们就不看它了。好的，这个已经改成我们那个牛逼的云南电信一区，那我们就关掉，也就是说明我们目前这两段代码也是没有问题的。没有问题，我们就开始写这个狂嗨一下的这个领取奖励的这个代码。代码不用想也是差不多的，我们直接复制进来就可以了。这个我们把这个这里给它改一下，改成这个七月月卷。那么我们这个变量也就是说可以删掉了，它似乎并没有什么卵用了。我们复制下来之后，这里改成狂嗨一下。好的，我们调试运行，这是我们运行非常成功。对，我们这个狂嗨一下的这个 iFlow ID 我们也是要给它这个取出来。
它这里告诉我们找不到指定变量名称。指定变量名称这个找不到吗？好的，我们找到了。目前来说，我们这个狂嗨一下的这个 flow ID 我们是并没有储出来的，我们就给它这个给它这个右键查看源代码，然后寻找。好的，我们可以看到这个按钮这里似乎出现了我们这个跟前面这个七月卷相似的这一串这个东西，我们就把它这个源代码给全部复制进来。复制进来之后，我们重新给它新建一个这个文本常量。至于我这里为什么已经这个提前有了，这个也是非常尴尬的事情，因为我这个前面已经基本上是录完了，复制的原来的但这是个。录了后面后半段，它是。后半段竟然没有录上，也是非常非常的尴尬。所以，我这边这个有些操作已经完成了，但是因为考虑到后半段没有录上，所以我把它给尽量的还原到这个课程之前，然后接着我们这个前面这个课程或讲者的这在培个训这个继续。到时候我会把这这个两段 ID 视是频什给么合的并，然和后这个大家就当着一五个视频三看就好了。这个也是非常尴尬、非常无奈的事情，我们就把这个给清除。对。把这个网页源代码给复制进去，复制进去之后，打开我们这个牛逼的这个代码，这个也是把这个七月月卷改成这个狂嗨一下，改完之后，把这里添加一段代码，陈哥哥，不对，就是这样一段东西了。好的，我们调试输出一下，看看它这个 flow ID 是否已经不对，我们这里要改一下。我们把它改成前面这一段是这样的东西，后面是一个括号，所以我们只改前面这个。好的，改好之后我们就调试一下。好的，此时我们的这个狂嗨一下的这个 ID 我们已经取出来了。而且比这个湖南不对，这个七月月卷的这个 ID 多。我们庐山那样，把它这个给添加进去。我们开始写这个狂嗨一下的这个领取代码。这里已经我们已经改成全部改成这个七月月卷，全部改成这个狂嗨一下。也是这个 ID 也是要改一下的。我们寻找一下这个 ID 叫什么来着？52485。52485，这上面有一个 ID 是要改一下，52485。好了，其他的是基本是一模一样的，我们也就不用去抓包了，我们凭感觉目测它是一样的。好了，我们此时 F5 调试运行，快速登录，绑定大区，已经领取。好的，似乎并没有给我们领取，我们再领取一下。好的，似乎是出了点故障。我们分析一下这个七月卷，对，我们再给它启动一个线程，狂嗨一下。好的，我们看这个七月卷代码出现在故障出现在哪里？它为什么没有领取？这个是七月卷，我们似乎并没有给它赋值。我们在这个前面把我们这个神奇的代码给停掉，七月月卷，七月月卷，flow ID 等于分割文本，好了，我们调试运行。可以看到，可以看到它现在是
是非常成功的，在给我们领取这个道具了。好了，领取完之后，也是领取了非常非常的多，非常非常多的，非常非常多的。那么我们这两个活动的这个自动全自动这个 POS 的绑定跟这个领取已经写完了，那么我们后面就要加上一些这个加上一些把这个其他的这个所有活动全部给添加上去，包括这个即将开始也是同样的套路，我们直接添加上去这个，全部添加上去，然后就可以再做一些界面的优化跟这个更新。所以这个更新我会在后面这个专门开一课这个代码优化这个教程，教大家怎么更新跟这个维护这个软件。好的，我们添加其他的这个活动，那么后面的活动这个操作也是一样的，所以我就给大家开启这个音乐。如果你不会的话，就看我操作；如果是原理不懂的话，就看我前面的讲解。对。好了，我们开始写这个其他活动的这个绑定。